今天我们来介绍奥尔良烤翅的做法。自己做的烤鸡翅跟快餐店吃的一样，甚至味道要更好些。制作方法很简单，家里冰箱常备鸡翅和烤翅调料，想吃了就烤上一盘哦。您需要准备以下这些食材。为了方便以后查阅，您也可以点赞收藏本视频。把鸡翅清洗干净，在鸡翅的正反面划2刀，便于入味。加入奥尔良调料拌匀，把鸡翅放进保鲜袋里，用手揉搓几分钟，然后腌制2个小时以上。烤盘垫上锡纸，将腌好的鸡翅摆放到烤盘上。烤箱200摄氏度预热，放入中层烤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取出烤盘，用筷子夹着鸡翅翻面，放入烤箱再烤10分钟。技巧：1. 奥尔良烤翅调料一般的超市都有卖的。2. 温度根据自家烤箱上下调节，一般20到30分钟都能烤熟。好了，就到这吧，谢谢观看，欢迎订阅关注。